日本防卫省表示说，发现了合计17架的大陆以及俄罗斯的轰炸机与战斗机都在日本周边的空域来活动，而这个举措被认为是两国在强化军事合作。这批战机多次的飞越了冲绳本岛还有宫古岛之间的空域，在太平洋上掉头原路返回。另外还有俄罗斯轰炸机飞过对马海峡往北飞行，这个挑衅的意味可以说是相当的浓厚。